宜兰单混合指出，但市不管地面型、厝顶型的太阳光电设置案占全国20.66%，已经是各县市遥遥领先。伫总之顺不满时当正电过一段落，已经破碎的西海岸，结果所有渔电强性暗场却无到4成电量，强烈质疑加永续真正电。渔电共生，当初政府的利益是说，既要从事渔业生产，又要从事这个绿能发电，然后所以两者是缺一不可，所以你不能说发电之后没有在养鱼。所以我们去稽查，如果他没有实际养鱼了，就会要求他限期改善，限期不改善就撤照。撤照之后，他后续就没有收益了。所以呢，接下去就是要进行的。那我在想，我本席的意思说，你现在产生的问题都还没有解决，然后陆续再开放，继续申请渔电共生。那是什么意思？宜兰进一步以由一个满岛优先环境主体为例，竟然社区拢被光电网包围，相当痛心。质疑敢讲，这拢是民进党政府废除核电转向绿电的高明贪污手法。以目前为止，已经起诉的人很多都是不同政党都有，民进党也有，国民党也有。市长，我跟你讲，在本席的眼里，因为这个案。从本席担任议员的时候，本席选议员的时候还不知道有太阳能光电，铺天盖地从我们七股了，而且最早是学甲，因为不利耕作区最早是学甲，有923公顷，后来增加到1200多公顷，七股还没有优先重点区域。宜兰单混合感慨表示，检测7股若无静电，伊甲市场的关系会较和谐。不过，徛伫环境升温、土地伤害以及庞大利益的备案，伊一定爱站出来。台南新闻，阮吉杨顺怀采访报道。